大家早上好，现在是6:22。哎呀，闺女还没下来呢，赶紧快点吃饭吧。今天给她煎了2个鸡蛋加一片吐司面包。这个吐司面包可不是买的哦，是我们家欧巴做的，再配一杯牛奶。昨天晚上风刮的可大可大的了，不知道今天等会儿风刮的大不大？因为我骑自行车害怕摔跤，这里的风有时候大起来能把我给刮跑。今天下午1:01，我还要去考试。为什么去考试呢？是，我现在就是申请的是德国有补助的那种上课，就是比平时的便宜，就是为了让，嫁过来的人员或者是什么过来的人员啊，尽量的快一点的融入到德国社会里头来。就是。他开了一个，就是可以有很多优惠的，也不是说就是让你不付钱的那种，不是，我只要1个小时付2.65块啊，还是2块多少的。然后呢，这个就给我让我去上课，但是呢，政府他要走有一个规格，就是他不知道我的语言德语的程度是什么样子，所以呢，他让我测试。这个本我因为我报的是 A2 嘛。他为了知道，所以让我去考试。本来是上个礼拜一考的，结果呢，诶，上午的时候10点钟，人家发了个邮件过来，说给我考试的老师生病了，所以推了一个礼拜。希望呢，今天呢，他也不要再推了。看，我就准备了，我下课时间是11:45，我也不知道等会儿是回来呢，还直接去，因为在另外一个地方考。我还好，灯关了。看看看，给吃饭，又要走喽，上课去了，快点，差不多时间到了。我还得上楼去洗漱。拜拜。拜拜，看有没有下雨，小心点。没有。同志们，我现在去上课去了，下雨。这个天，哎呀，很吓人啊！黑漆漆的，等会儿说有降雨量100%。人家这么早就起来工作了，哎呀，还是没逃得过被雨淋，还是下了。哎呀呀呀呀！不过好在马上到学校了。这个今天一天都要下雨，烦死了！到学校了，等等，马上准备开始上课。看看，还老师给吃的。下课了，我要到这来考试。这个地方门都关着呢，哎，看看这样子的。考试。看看我进来了，应该就是说。因为走这个过程嘛，老师还挺好的。刚才问了一下子，他说需要在网上登记一下，然后送到政府里头去，叫 BAMF 考好了，他先问你一些，跟你交流，后来给你一张纸让你考试，就是啊，这个是多少，那个是多少，简单是挺简单的，但是后面就是有语法的问题，我就不好。一共还没都完成，考了28分，老师说你可以要到 A2.1去上课，结果我就是在 A2.1上课。好了，现在我要让我老公带我走了啊，害得我还搞得挺紧张的，耳朵都烫得不得了。同志们，看看我到家了之后，我又骑自行车出来了，相当于减肥嘛。我出来找茶树菇，只吃过干的茶树菇，新鲜的还没有。我一个
教授级别的认识蘑菇的朋友，他跟我讲，他说赶紧采，赶紧采，他现在都已经采上了，我还没有到家，我还没有到地方呢，赶紧快点。好在今天不下雨了，明天不上课，嘿嘿，还可以自由自在。我们家欧巴在家学习的，他是一个爱学习的人，我是一个爱动的人。进入到树林里头来了，我估计没有茶树菇，我这边没有，你看真蘑都老掉了，找找看呗，溜达溜达，在这个林子里头找到，你看这个蘑菇叫紫蜡梅，紫蜡菌，紫蜡菌，你看还挺多的，你看这里也有，这个都是一样的，还那边也有，你看几个。这个是我那个朋友跟我讲，他说这个是管就是女人血压高的人吃比较好，也就是几个也不高兴要了，你看就这种的，你看它是这样子的，看这个挺肥的呢，你看好肥呀。今天是唯一一次空手而归的，啥也没找到，什么蘑菇都没有。哎呦呦，明年的时候10月份我赶紧出来多采点榛蘑，因为榛蘑这个东西真的很好吃，炒肉、光炒、炖豆腐，哎呀都好吃，炖小鸡儿，哎呦好吃的不得了，鲜的要命。这样差不多就回去了，但是榛蘑都老了，在回去的路上草丛里头，你看根本就一下子发现，咦怎么有这么淡在这儿呢，看这个蘑菇是这个样子的，吓人的，这么大，看一看，三个，对，就三个，我们看看它这里头是什么样子的。哇塞，这么大一个，我不知道这是什么蘑菇，不知道，闻不出来，嘿嘿，这么大的蛋。这么大的蛋，哇塞好大，这个断掉了，挺好玩的啊。给大家看我今天的菜，这个是大白菜烧肉丝，然后呢另外一个是喇叭鸡油菌，里头还放了一点榛蘑，再炒的辣椒，还有肉丝，别忘了都有肉丝。看这孩子又是睡觉睡时间太长了，起来又蒙圈了，吃饭就神游，大家看看，吃完了，大白菜还剩这些呢，我要给它吃完，真好吃，辣辣的，香香的。看看我们吃好晚饭，闺女在写作业，难得见她写一次作业。不理我不是不写。那你平时也回来看看书嘛，学一学这些怎么读，对吧？好，大家晚安。声音大一点，大家晚安。嗯，好，拜拜。